洗衣机不用的时候，盖子打开好还是关上好？做错衣服越洗越脏。现在经济发展很快，我们的生活水平也有了很大提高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对生活质量的舒适度也越来越高。我们在选择家具的时候，应该选择能给我们生活带来便利的东西。随着时代的发展，人们的生活水平逐渐提高，越来越多的洗衣机类型出现在我们眼前。洗衣机的出现真的有助于我们解决很多问题，特别是潮湿的天气，衣服一天不干净就会有难闻的味道。但是当我们使用洗衣机的时候，很多人都有这样的疑问：平时不用洗衣机的时候要盖上盖子吗？很多人用洗衣机洗完衣服后盖上盖子，怕漏风，就不怕洗衣机里有细菌灰尘。洗衣机能保持干净整洁的状态，洗的衣服也干净，没有细菌。但是实际上反而会增加细菌，穿着洗好的衣服会发痒，对健康不好。洗衣机洗完衣服后，洗衣机内壁仍然潮湿，很多水滴粘在洗衣机内壁上。这时如果盖上洗衣机盖子，洗衣机就会成为细菌的温床，洗衣机内会产生很多细菌，细菌会粘在衣服上，穿起来会感到不舒服。研究结果表明，用洗衣机洗完衣服后不能立马盖上盖子，这样做会带来什么后果？第一，最直接的是容易繁殖细菌。洗衣机的盖子盖在里面容易产生细菌，你再洗衣服就会直接进入衣服的纤维。衣服是我们可以粘在身上的东西，如果有细菌，皮肤会出现红晕、发痒、痘痘等各种问题。因此，洗衣机把衣服擦干净后，绝对不能第一次盖上盖子，否则会出现一系列问题，影响生活。每台洗衣机都有洗衣机的内壁和里面的外部桶，这是很多人都会忽略的清洁死角。如果你很久不打扫这里，很多脏东西会留在洗衣机内部。有人认为洗衣服的过程也是清洗内壁的过程，所以你会认为洗衣机内部很干净，所以习惯性的盖上洗衣机的盖子。但是事实上，洗衣机刚使用后会剩下很多水分，水分没有充分蒸发，细菌繁殖的速度就会加快，不仅会损害我们的皮肤，还会损害我们的健康。所以如果家里有孩子，就要更加注意。所以洗完后最好打开盖子，30分钟到1小时左右，内部水分完全蒸发后，可以盖上盖子。不管我们用不用，时间长了，洗衣机里都很脏。清洗洗衣机的时候，不需要买其他洗涤剂，只要用家里吃的盐和苏打水就可以了。我们可以加入小苏打，还可以加入食盐，这两者加起来可以清洁洗衣机内部。苏打有去污作用，食用盐有杀菌消毒作用，所以不需要担心这两者加起来会产生细菌。同样，我们洗完洗衣机后，也要记得打开盖子，换气30分钟，等里面的水分蒸发了再盖上盖子。清洗内部后，洗衣机里的小盒子也可以检查一下，看看是否脏了。很多人不知道这个小盒子过滤脏东西，所以如果不注意清洁，会留下很多脏东西。如果里面有脏东西，我们洗的衣服也会有细菌，穿起来也会不舒服。严重的话，还会引起皮肤过敏和皮肤瘙痒等疾病。最后，洗衣机该怎么保养？每次洗完衣服都要清洗丝线过滤器和外壳，但不能使用印刷、洗衣粉和挥发性溶剂清洁洗衣机或喷洒杀虫剂等挥发性化学物质。洗衣机长期使用，注水口容易被脏物堵塞，降低水的速度，所以要彻底清洗，以免造成供水不良或故障。每2个月检查一次洗衣机的支架，随时打开水槽盖，将槽内晾干，防止霉菌繁殖。长期不用洗衣机的时候，要拔掉电源插头。以上是洗衣机用完后盖子是打开还是关闭的问题说明。现在大家都知道该怎么办了吧？用完洗衣机盖上盖子就能防止灰尘落下，但不要急着盖上盖子，要保持洗衣机的通风一段时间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对此事你是否有不一样的看法？欢迎留言、评论并关注。